还有4位，还有零点。不用送。你不要拿错哦。你要不要吃虾？哦，你为什么不跟我拿？虾很好吃好吗？你不吃给我。哇！保鲜袋没有盖子。他说的会别讲，别，来，投给我。来放下面。是我们的一倍，是我们的。还有快夹。千万不要被打到。不知道什么。筷子是。我还等他的钉钉。这是我们的味噌汤。我喝一点。可以啊。不要可乐。我觉得。这是什么？牛舌。不是我们的柠檬。